佩如冲啊，佩如啊！那你不是说不要吃太长，明明就可以一次到底。对啊，帮你拿，快点。对。然后我自己弄来，你们两个废物。啊，我是不能碰。你要我用这个手套弄？所以还是我自己弄啊。别嘴啊，看无上。哦，我会痛。帮我顶一下。啊！不知道为什么，我没有带新衣服。你没有忘了？我没有带那只过来。有谁？那一只。他的宝宝。那一只。他老婆。哦，靠腰，我以为是松狮系。带来干嘛？为什么要带松狮？很难带，你知道吗？他等下就他就跑掉，然后新民就会多一只松狮系。不是，他会冷死，他会冷死。他会先冷死，然后再先跑掉，然后冷死。先跑掉，然后冷死。他应该撑不到第二天。好球！佩如，冲啊，佩如！好球！刚是2分还是2分？那2分。对。还有，犯规了。还有。OK。不要爱的爸爸们。有没有关系？那你不是说老大都知道？哦，老大好像知道了。为什么知道？因为那天我就说，哦，我单身很久了啦，他就说屁 gay 啦，怎么可能你单身很久？然后我就说，哦，好像是哎，我也不是单身。然后他就哦，然后就没了。他也不想聊。没有，他没有不想聊我，只是因为我们没有空好好聊天而已。就是老师会一直叫我们做事情。我今天在帮老师搬东西，也超可怜。老师说：“于婷，你也去吧。”然后我看见他可以搬东西的人吗？干。好球！哇，差一半。黄金仔。好准。停红，努力点。他被很凶哎。有对面。他很残酷哦。走步了。
秦红也越来越胖了。你说谁越来越胖9号。你所说的会成为前方正光。不知道。佩如都听着呢，嗨，佩如。你跟未来的他对话，好嘞。希望未来的你好好努力。希望期末陈思哲老师会直接给我100分。那没可能，这是我的圣诞愿望。没可能，你还可以去退选。啊，我就已经退，我1积分不能再退啊。不是啦，我意思说，这样你下学期的城市设计就可以退学。暂停。很暂停。这边很正点。应该我不会知道，我不确定是谁。你看我长了一根。好色。Camera。Camera 很大哎。对啊，可以帮我喝水吗？不能让它叠死字。糟糕高了。因为我喜欢爱。我喜。那我先。怎么了？我好想吃点热的东西，我好冷。比如说什么？啊，我等下跟你去买东西，我不管，我今天累了，我不想再读书。好耶！给你。对了，话说我应该要读书了，哇嘞！哪一科啊？都要啊。该读。你不是3小时战神？很累。他现在脑袋已经不如当年了，对，越来越老了。我老了。垂垂老矣。大学生体力越来越差了。那没错。至少你们会偶尔滋润一下。我没有。啊，你在讲什么烂话？滋润什么啊？滋润啊。滋润是什么？就丰富生活。你是说出去玩啊？对啊，你想想。你也可以出去玩啊。我有什么？我有汽车吗？不是，你可以跟 C 哥出去玩啊。好可爱。C 哥跟 C 哥出去玩老尴尬了。老开心了。我不要。啊，你们上次不是去新竹的时候还有？好球，好球。啊？啊 ，C 哥那时候不是坐你腿上？没有啊。那个头，我有照片。为什么他会坐我腿上？他坐你腿上？坐你腿上啊？啊？好色哦！我没有印象哎。我等一下找照片给你。对，我是真的没有印象，他有坐我腿上。哇！他准到哭腰哎！他今天超准哎，2球了吧？加油加油！不错的交集。他等下脸又开始臭了，我跟你讲。真的？没有了，你看这在后排一脸凝重。好球爱！没有。我们今天拿了一颗球。因为在我的画面里面看起来很近了，他真的是准的。哦哟，截断。哎，碎。哇，不到。有料。好球！他背后写 bad 吗？他写什么？啊？他们背后是都写字啊 ？bad， 他写 bad 哎。他扁了他。应该吧。应该吧。我还没看到。他是 head， 那会有一个 dead 啊。dead 是爸爸的过去式。好球！哎！他被洗掉了。哎 shit！
它叫 Zone。哦，没了。最后一球。